爸。好，让我来。爸爸，你很棒。当然，我的驾驶技术是用来谋生的。我想看看驾驶特技。好啊。真的很惊险。阿进，快点把车驾回去吧。你以为我不想快吗？万一不小心就会发生意外。某次在隧道内工作就差点丧命。我记得当时隧道路面湿滑，凹凸不平，又布满泥泞，隧道内还停泊了一辆车，令通道变窄。隧道内又没有划分人车分路，又没有警告标志，通道又暗又窄，那位司机几乎看不见我。我们又穿着反光衣，要避免车辆在隧道内行驶时撞到工人，应该采取人车分路。隧道内要有足够照明，路面要平坦，并要避免在隧道内停泊车辆。工人在隧道内工作时应穿着反光衣。我记起有一次惊险情况，我差点被一部挖掘机撞倒，挖掘机的操作员当时以高速转动那部挖掘机，我差点被抓臂击中。当时我进入地盘工作，没有人给我任何指示，亦没有任何微风防止我走入挖掘机的操作范围。挖掘机操作员以高速转动机械，当他看见我的时候已经来不及刹停了。操作员应该以安全速度移动或转动挖掘机，而且要留意有没有人进入操作范围。地盘总管统管工应该采取安全措施，例如加设围栏、警告告示或驻守保安人员，防止工人进入挖掘机的操作范围。还要有负责人监督操作员及工人，确保他们遵守安全措施。所以操作挖掘机不是儿戏的工作。你说了这么多话，请你开动吧，或是要我替你操作呢？我不是不开动，不过想起以往发生的意外，都是小心点好。这么多话，快点开动吧。爸爸，你不算棒。你别打扰我，我会把它使回来的。你太花时间了，你要把抓臂压在斜坡表面来借力，再转动挖掘机。我觉得你的方法不行，我自己再尝试。你出来，我示范给你看。为什么爬斜路特别容易翻车呢？在斜路驾驶要特别小心。前阵子我有一个朋友就这样发生了意外。当时我正在斜路上操作挖掘机，负责清除路旁的石头，但斜路的边缘跟石头相距十米，我操作时不小心跨越了斜路边缘，挖掘机就差点翻侧。斜路下方的泥土已经松软，挖掘机产生的动力再加重了斜路的负荷，令泥土进一步下塌，最后导致挖掘机翻侧。地盘需要订立一套斜坡工作的安全工作制度，其中要包括进行关于操作复合物移动机械的风险评估，包括地盘环境的因素、土力数据、斜坡角度及安全操作方法。就地盘环境选择适当的复合物移动机械，制定及实施一套安全工作程序，还有紧急应变计划，包括在紧急情况下将复合物移动机械驾驶回安全位置，需要有人督导确保安全。操作员都要持有由认可训练机构发出的有效操作证书。明白了，让我试试看。记得要慢慢控制上斜路。爸爸，我的驾驶技术行吗？